姚秀山自由副刊尾随数日的降雨连绵不辍，这一日偶然般雨说停便停了。量比绝非偶然，我们像虫的一列富足，行动迟缓，在藤攀隔绕晦暗的幽静上徐徐挪身，借过层层重宅与濒临推匹的敦实，我的母亲终于见到了她的母亲，依循开关师傅的指引，高高擎起一把新拼购的黑伞，寻坚实的一侧坟壁攀援而上，最后聚在自己母亲所躺卧的秋笼上。他让伞柄与伞身一起打斜，让幽阴的伞面将自己的影子投在烈日与躺卧的那名母亲之间。我在咫尺之遥静静望住，一面勉然抵住凶猛日晒，一面抹出两颊的汗渍，同时咀嚼银味住眼前两名母亲的主题画面。两名母亲以洋娃之势并陈一向，其间自有雅韵幽栖，不言而语。此处今年罕见人迹，砖片陶石俱在不为人知的时刻或松脱，或悄悄裂解，或埋没壤土中，或迁化为尘。远方有缠转不辍的寻梭，将此地孤捆紧一偌大的音场。眼前草色端庄，远眺可收揽成片青翠的杂木林，仿佛是对人间生气的一次极其临摹，也似一种对于平静概念的描述性定义。未久，金银纸烧化成烟尘，随风扬起，仿佛刻意煽惑众人翩翩联想生死，与其作为一个认识论事件之意义。未久，斧短乃的火苗再又陷入了浅眠，化金盆重新造起他自己断续的梦，余温悄悄遣散了。母亲，我已努力尝试让自己站得挺直些，我也学习坚毅如一成熟男人，可以久久住在炎炎赤滚的草坡。母亲们，请你们庇佑我，佑我心胸开阔如环抱木兽，磊落如泱泱木城，举头像朗朗，下脚有余的。又我有余力参持你们托孤的一众幼孩，且时时得见他们展露欢颜。又我在你们首尾一落的马坊铺毯上，顺利张罗一次计划了却迟迟未变现的家族野餐。又我永志你们曾慨似我的涓滴芙蓉春水，生生葳蕤，至死扶轩。又我五十沉静如顿重棺板，或必将至朽府亦可以。又我无恐铺人间物事，每每一脉千秋，隔藤永断。又我探手乃不为了迎娶，而是为了赠予。又我身寄无常之中，常与你们往来入梦中。又我便是屡屡逢遇挂碍，然心无挂碍。又我忠诚于家，于至真的血亲，即便心如藕断，但情如丝连。又我谨笃慎行，切勿违心任情，似你无可转还的脉气。又我牢牢挂念着乃你们的名姓，而非诸神奇之会号。又我谨记生活所需为保者，并非一座堂皇之城，而乃一道护城之河，且任其静水流深。又我有幸的密睡寐之安谧，或又我凶险噩梦乍醒后还得拥抱须臾安稳一念。又我日日如张望出生之窗棂，来日得悟晓临终之门栏。随后两位母亲的肩膀陆续在持锤挥臂的劳动里松脱了下来。碎裂的碑面上，众人最后一次将熟忍的一声唤喊慢慢拓进脑中。一只瘫软在地的麻袋装填了老母亲的身骨满满。小母亲一脸肃穆，依然收拢了掌中的伞与内棺石简。我也感到了有谁正用一双温煦的手掌搭上我的肩。眼中还余山现起浮顿跌，时有清风温款过堂。在那腹肌零散乱腹聚合隐于的冷冷的枯骨前，仿佛整个世界就剩我只身一人，与我温柔的母亲们絮絮攀谈。图达至影像，